来考考两位，看水要怎么装回去。我也不会。反过来哦。哎，小不点呢？反过来，来反过来。对对，然后轻轻的，然后找那个痕，太高了，它会掉下来。来拿出来，你看，来你们看，这里有个蓝色的，这里，看这里。你干嘛录啦？就是这个白色的地方要对这个蓝色厚厚的。快成功了，快成功了！对，就是这样进去而已。好啦。然后有没有咔一声？看转看，左右旋转，看它会不会要有固定。哦，咔一声有没有？哇，又学到一件事情了，好棒啊！想不出来就让它出来。这有新水了，这是新的。可是热是烫的。它躲在那里，可能就是晒太阳会热呀。好热啊！把它抓到太阳的地方，看它会不会躲到那个阴暗的地方，就知道它热不热了。哇，快喝完了，好棒！所以这个水是冰的，他很喜欢。他刚刚就一直喝这个。哦。应该是。有喝吗？有。有哎。那才不会热哦。超爱喝水。那水要减少吗？还是减少？当然是过去。不用。先过去啦。不要啦。那是冰水。